我会觉得副部级代表也是帮忙朱主席讲话，那甚至某种程度他是代表登土蓝的这边，就讲说不要认为我就是理所当然嘛，我一定要支持南疆配，但是我们可以分到什么样的东西啦，论功行赏，不能说就是韩国说了算啦。政党外界认为国民党立委傅昆萁有意角逐立院龙头宝座，将会分裂蓝营投票。结果22号在新科立委座谈会上，傅昆萁突然宣布支持韩江佩，让党内大大松了一口气。不过虽然傅昆萁愿意退让，但主席朱立伦在会中表示，需要傅昆萁来对付民进党万年总召柯建铭，似乎暗示国民党总召人选。但不管背后原因为何，知名学者施正峰分析后认为，论功行赏应该还是有的。那我想他是在瞒天要价就地还价啦，那甚至某种程度他是代表这些区域立委或等土蓝的这边，就讲说啊，你们这些东西不要认为我就是理所当然嘛，好，然后到底要怎么样的好，那包括所谓的假投票的部分嘛，因为如果没有假投票的时候是假装说啊，我们就是假党纪，我一定要支持你啊，那把我们这些背后的支持者当什么嘛，好，所以呢，当你这次有假投票以后，看出你的实力和中联团的实力以后，那我们接下来说好吧，韩江配，但是我们可以分到什么样的东西啦，论功行赏啊，一定有什么是赵薇什么等等，要一个平衡，不能说就是韩国说了算啦，这里某种程度说不定也是因为现在担心进党他选上以后是以政领党嘛，对不 对，那国民党过去是以党领政，但是现在没有党的这个党产以后呢，那现在党主席其实就是靠他的这个组织动员嘛，提名等等啊，如果他现在在整个实力都摆在这个国会的时候呢，变成内造化，内造化，那党主席是一个空的嘛，所以某种程度我会觉得副部级代表也是帮忙朱主席讲话。觉得韩江佩如果现在确定的话，其实要拿下立院应该是胜算蛮大的。啊，对的，没有错，他是最大的，他加个无党籍的嘛，对不对？他应该是机会比较大了。好 ，OK， 当然就是因为他机会大，让柯文哲身价提高嘛。我还是讲说，到底是要议题合作呢，是要赵伟呢？你知道那个院长、副院长不是那么重要，那是空的。然后或者是行政几个部会、政府首长，我会觉得，说不定呢，到时候，我还是回头讲说，当然有可能蓝白配，但蓝白配因为过去半年来，其实民众党就是点滴在心头了，哦，就是应该是我觉得他不太要了。好，那当然，民进党也知道这种矛盾嘛，所以一直跟他招手嘛，借机会裂解这个国民党。反正他说无所谓啊，你能给我多少赵伟等等，能合作等等，他不一定要入阁嘛，所以他也是无所谓了。所以我是觉得有韩家的空间的，应该还是民众党。